这个叶总教练他去看了球场之后呢，他有提出两个大的一个这个比较急需马上改善的一个状况哦。那各位可以从我们相片上面看到，就是说就水沟的问题哦，水沟的问题来讲的话，确实是他是在红土跟休息室当中的一个位置。那事实上，他水沟来讲的话，它属于是球场的一部分。那是不是在球员要去接高飞球、界外球、高飞球的时候，会不会造成因为误踩而让球员受伤的一个问题？那我个人还有认为一个，因为我个人觉得他这一个背板啊，似乎是有点过低了。他原先的这个计分板呢，它是可以挡到后面的这个明仔的部分。看起来这两栋明仔好像是刚盖不久，那可能将来在住户入住之后呢，他会有灯。开灯，那会不会影响到这个打者在看球、投手投球的这一个高度？会不会影响到？我想这个也是必须日后再去观察的一个部分哦。这是我们新竹市议会有一位黄美惠议员哈，北区的市议员黄美惠，他在6月24号的时候行文哈，给市政府说他要去会刊，结果市政府呢两个单位，一个是公务处好，一个是教育处，都回文给他。那回问的内容哦，理由有一点不太一样，可是结果是同样，就是说我不接受你来哈，6月28号我不让你会刊哈。那教育处的理由是说啊，因为当天有监察委员要视察行程哦，然后本工程尚未完全竣工哈，建请竣工后再另行安排会刊其程。就是因为他们做的不够好，现在要去希望他们改进呐，还等到你整个做完之后的时候才要再去改。我不知道市政府的逻辑到底是什么。这次能够向中央争取到6亿多的预算。来补助这个来盖这个球场，其实是件好事了。不过我们还是希望说，在他离任前啊，反正他现在其实已经离任了，就是说在他后他离任之后，他这个团队可以把这个部分能够把它完善，然后在7月22号的球赛能够如期开打啊。老实说，这次我们针对的议题是球场内部了，那当然外面我还有停车的问题啊。包括接驳跟这个疏散的问题，这个可能我们等到真的比赛开始之后，再来慢慢一点看，然后再做一些检讨。那还是希望说大家看球的这个体验啊，刚刚就像郑委员讲的，是舒服的，是开心的啊。